首先来关注一下双方的首发阵容。那么客场作战的广州俱乐部的首发是这样的：三号刘浪洲，五号王世龙，八号外援队长李苏恩霍多罗萨里奥，八号高大伦，九号外援来自于巴西莱昂纳多本尼迪达席尔瓦。好的，随着主裁判的一声哨响呢，是上半场的比赛开始。上半场呢是由广州队率先开球。上半场的身穿白色球衣的广州队呢是从左往右攻，广州队进攻，好，直接打门。队友再把球做回来，轻巧的一挑，但是防守队员也非常的小心。再看广州队继续进攻，传到了中路，漂亮！开场之后就非常活跃的28号贝尼亚罗萨在队友非常巧妙的一个传球之后呢，顺时插上，轻巧的将球打进。其实苏州动物俱乐部的刚才的防守还是非常的小心，但是贝尼亚罗萨的这个跑动各个方面非常的灵活啊。我们可以再来看一下，其实先是这个球的防守阵型就稍微有点乱啊，在这个广州队继续突破之际呢，突破到底线回传之际，贝尼亚罗萨其实防守队员也注意到了他这个跑动，直接打门。哦呦，这个球啊，球开出来，好的，他自己也感觉到非常的惋惜啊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角球，第一点被顶了之后呢，这次的进攻传到了中路，机会，哎呦，还有，漂亮！在上面的最后时刻啊，苏州动物队可以说是用了一个意想不到的机会啊。当然，广州俱乐部刚才在防守方面也是稍稍的有一些这个，并不是太这个注意力集中。由七号多罗萨里奥在上半场的最后补时时刻扳平了比分，双方战成了1-1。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球，其实大范围转移到这里的时候呢，机会也并不是太好，传到了中路，第一点让过以后呢，队友的一脚刺穿飞射，反倒是到了这个更好位置的多罗萨里奥脚下，一蹴而就。角球开出来，扣了一下，再想打门，被防守员直接挡了出来。好的，看苏州动物队，球传到了中路，打门被封堵住了。好的，最后打希尔瓦，传到了中路，直接打门，哦呦，这一脚没有控制好，球打高了。好的，随着主裁判的一声哨响，全场比赛结束。最终在2024赛季的中甲联赛第八轮的这场较量当中，苏州东吴主场1-1战平了广州队。